静和前夫哈林庾澄庆育有一个儿子小哈利，后来他于2015年和大陆男星秦昊结婚，并在婚后生下一个女儿小米粒。拥有一双宝贝儿女的他，不时会在社群平台和大家分享私底下和孩子们相处的生活点滴。近日适逢感恩节，伊能静就在微博晒出儿子及女儿的照片，感性发文写下感恩有你们，感恩一切。照片中他依偎在儿子身旁，母子俩头靠着头拍下幸福的合照。另外一张照片中，他的女儿小米粒手上捧着鲜花，露出灿烂笑容，可爱模样直接萌翻大批粉丝啊。